接下来宣布第十五位，十五位得票数34286.2，他来自 SNH48TMH2 刘炯然。刘炯然用歌声和舞蹈为大家带去快乐，是他最大的幸福，因为有大家一路的陪伴，才有了今天在舞台上闪闪发光的他。他终将相信，只要内心坚定不移，梦想的彼岸终将抵达。我们为刘炯然送上属于他的奖杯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TMH2 刘炯然，大家可以叫我小怪兽或者兽耳。谢谢谢谢谢谢。今年是我第二次参加总决选，跟上一次一样，我的目标是选拔。我记得昨天发过一个微博，意思就是目指选拔不回头。去年我差了九名，今年我进了，谢谢你们。谢谢你们能够在人群中看到我，看着我一步步的成长，一步步的走来，一步步的实现目标。我想这一路都是我们一起努力过的见证，谢谢你们。同样感谢 SNH48 所有的，谢谢。同样感谢所有 SNH48 staff 们、工作人员，感谢这个舞台，给我们一群平凡的女孩提供展示的机会。我很幸运能够加入这里。之前你们一直是我的依靠，但是现在我想用我特别宽的肩膀成为你们的依靠。我相信聚沙成塔，我相信积少成多。2016年的夏天，我们做到了。再次恭喜，恭喜炯然，谢谢。